感情说分手就分手了，你是因为不爱了吗？或者是因为觉得时间长了你也腻了淡了，然后分了就分了吗？是因为他跟我说分手了。可是你刚才也说跟你宝宝分手的人肯定是进行不下去的，但是四年半的一段感情宝宝你挽回吗？快点快点